上焦有寒，咳嗽多；中焦有寒，喜拉稀；下焦有寒，夜尿多。我主要是因为上焦心肺有寒，寒邪侵袭肺胃，导致肺的宣发和肃降功能失常，才会出现咳嗽频繁的情况。我主要是因为中焦脾胃有寒，脾胃阳气不足，没办法温煦运化水谷，水湿下注于肠道，才会出现拉稀频繁的情况。我主要是因为下焦肾与膀胱有寒，肾阳不足，膀胱气化固摄功能减弱，那夜间阳气更虚，就容易导致夜尿增多。我最大特点就是畏寒、咳嗽、痰白清晰，总感觉到胸口发闷、发凉，咳嗽反反复复，咳出来的痰像清水或者白沫一样，还伴有鼻塞、流清鼻涕、手脚冰凉、怕风怕冷，稍微受凉就加重。我最大特点就是腹痛拉稀，加上食凉的东西加重，肚子一受凉就隐隐作痛，大便稀溏不成形，甚至加有一些未消化的食物，还伴有食欲不振，吃一点点就饱，腹部喜温喜暗，舌苔薄白。我最大特点就是夜尿频繁，加上畏寒腰酸，晚上总要起来好几次上厕所，每次尿量不多，但是尿意明显，还伴有腰膝酸软冷痛，畏寒怕冷，手脚冰凉，小腹发凉，舌头胖大，边缘有齿痕。我调理的关键在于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对付我可以参考通宣理肺丸，或者可以用生姜3片、紫苏叶6克、杏仁5克煮水喝。我调理的关键在于温中健脾、散寒止泻。对付我可以参考附子理中丸，也可以用干姜5克、炒白术6克、红枣3枚煮水喝。我调理的关键在于温肾散寒、固摄膀胱。对付我可以参考金匮肾气丸，也可以用小茴香3克、金樱子9克、山药9克煮水喝。你都记住了吗？